7月30号，终于要开启我们暑假的欧洲行啦！今天的值机还有安检过都比较快，所以现在已经在登机口，还得等一个多小时。那就一会儿目的地见吧。现在在取行李。我们现在到哥本哈根啦，这是我们的第一站，丹麦的哥本哈根。现在我们要去取车，我们租了一辆车，然后一会儿打算开到欧登塞。我们拿到车钥匙了，现在要去找我们的车。真的终于找到我们的车了，找了得有10分钟吧，这个停车场太大了，然后一堆的车，不同公司的。现在从哥本哈根的机场出来了，还有路程将近1个小时40分钟，我们就要到达我们的第一个目的地欧登塞。欧登塞是安徒生的故乡。现在到了高速的休息站，环境真的很不错。还够不着，这第一次交这么贵的过路费，250丹麦克朗，因为一会儿要过一个跨海大桥。OK， 绿灯。这座大桥的中文叫做大贝尔特桥，是一座连接丹麦西兰岛和菲英岛的大桥，横跨大贝尔特海峡。大桥建立之前，只有摆渡来往于大贝尔特海峡两岸，需要花费1个多小时。1986年，大桥开始建造，直到1998年，铁路和公路相继开通，驾驶汽车通过大桥仅需10分钟了。这是我们订的 Airbnb， 就是这么一个小房间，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单人床。但是感觉这就是可能最近房东他们出去玩就暂时租给我们，因为他们的这些东西还在这个房间里面，真的是仅凭着这个信任。楼下还有聚会的，挺逗的。真的很美，像一个童话小镇一样。看这个紫色的花花，还有后面这个其实是个餐厅，但是它并没有开门，很遗憾。
7月31号，第二天，我们早早的起床了，因为换了地方就睡不太好。早上起来先溜达溜达，非常的凉爽。我们现在走到了有公共游泳池的一个地方，然后这儿有一个在水里的安徒生，就咱也不知道为什么他非要在水里面待着，就是还挺可怕的这么看。这块就是游泳池，然后刚才的那个安徒生。Hey, 아까부터널봤어우린처음이지만모든재미느낄수있어더해보싶어 Hey 웃지만말고말야가본적이없는곳에널데려가줄게 Come with me, put it on, put it on me You got this, put it on, put it on me 결국내손을잡을거야가산도대교벤조맨아주처음그게 Deja vu 지금부터는널만나 Interview现在来到了安徒生的童年故居，就是这座黄色的小房子。这个就是他这个童年故居的后院。7-Eleven 买的一个鸡肉串，合人民币将近20块钱，抢钱的吧他们。但是我已经两年多了都没有见过 7-Eleven 了，还是挺惊喜的。看看这个蓝天白云，我们到乐高乐园了。我们现在在的城市叫做比隆，是乐高这个公司的诞生地，它的总部也在这里。这个酒店就是在乐高乐园的旁边。哇，这是一个城堡，好漂亮啊！1958到1971年的乐高，看看我出生那年的乐高有什么，这个不错。
们要吃午饭了。看这个菜单是得自己拼出来，然后放到这个机器里面，然后那边呢就会有机器给出餐。OK， 来一个粉，再来一个蔬菜和蛋，再来一个面条，再换一个，再来一个面条，我两个，两个黑的就有。那再来一个，来一个白饭，好，它可以随意一起来。开始我的单子来。看到两个对不对？对，然后点这个绿豆。OK， 该我了。我呢？哪里？OK， 你勾。OK， 先来开一下箱。这是包点还有一层。哎呀妈！这个，哦，哎呀，可以。刚从乐高之家出来，我们现在要去乐高的总部看一看，就在那边。今天我们从欧登塞要开回哥本哈根了，这个是途经的一个圆形社区。如果从上空看的话，它这个每一个都是用这种树包围的一个圆圈，然后中间应该是他们的 playground 或者是停车场之类的，但是这样在平地上面看不太出来。简单来一个 room tour， 这就是我们在哥本哈根租的一个 Airbnb， 一进来就是床，然后这边客厅、厨房，然后那边就是这个房东的屋子，应该是，好，这边有个阳台。Let me take you downtown. It's about to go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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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wn.到了一个线性公园，地上很多的线条。我们现在在一片陵园里面，这块安葬着安徒生，我们打算去看一下。早上好，现在是早上8点左右，我们现在在往市中心的方向走。
我们现在到新港啦，一个比较繁华的地带。这是哥本哈根歌剧院，然后这边就是一个港。大家看一眼，看这块有一群人，然后那块就是小美人鱼，就是小美人鱼雕像了。 I can stand that you might be in someone's bed with some that you just met all over you. You can breathe when your eyes are fixed on me. Don't you think that I don't see it, but I do. Your body keeps me awake, but I say nothing, and you say nothing. I give it all for a taste, but we say nothing. It's time for something. I want you and I know you want me to, so I know my kings come through and I'll make your dreams come true.已经暴走了一天了，现在坐在海边休息一下，然后吃点零食。一会儿晚上7:30的时候，我们要上一个教堂的顶上，然后可以俯瞰整个哥本哈根的全貌。看这个尖尖，这块就是救世主教堂。我们一会儿就要登到这个的顶端。我们已经快到顶了，太可怕了，腿都软了。真的很高哎，我真的已经腿软了。现在再往下走，真的很可怕。没有，看这上面有健身的地方，然后这还有租皮划艇的，然后那边都是，看那块有一群人。都是在游泳或者是在休息的，然后对面还有一群人，都挺热闹的。在这儿吃饭挺不错的，那还有在船上晃晃悠悠的吃。步行当中处处是惊喜，这个天空好漂亮。下面是火车站。今天是我们在丹麦的最后一天了，今天的主要内容就是逛街、逛商场，不错，是我喜欢的行程。现在在一个食品的农贸市场。现在在哥本哈根的一个老城区，现在来到了乐高旗舰店，进去看看。偶遇一家 K-pop 店，我真的太惊喜了，刚才买了个 Seventeen 的专辑，
我的天哪，还有很多想买的，但是太沉了，而且也装不下了。又路过了昨天晚上来过的地方，现在人更多了，全都在这晒太阳。现在是中午，暴晒外面，所以我们现在进一个商场里逛逛。今天坐火车就要启程出发去下一个国家了，早上现在 7-11 买点东西吃。